JoJo 中的那些动物替身使者，哪个才是你心中的 No.1 呢？之前我们已经盘点过第3部中出现的动物替身使者，那我们今天接着来盘点第3部之后出现的。就比如说第4部里面拥有替身熔石针的那2只老鼠，这俩家伙的替身能力非常之强，射出的子弹拥有极强的毒性和腐蚀性。依靠这个能力，这俩老鼠杀了不少人当做自己的储备粮，甚至于之后来讨伐他们的成太郎和仗助都吃了大亏。替身面板方面，熔石针是力 B、速 C、射程 D、持续 B、精密 E、成长 C。但很显然，在真正的战斗中，作为老鼠，这俩家伙的战斗能力肯定要比面板恐怖得多。毕竟2只老鼠可太容易打黑枪了，再加上他们替身被打中一下，后果就很严重的这个设定，这2只老鼠没准是最可怕的动物替身使者也说不定。而第4部中出现的第4只动物替身使者又有点微妙了。没错，我说的就是猫草，说它是动物替身使者吧。这家伙在剧情之中基本上都是以植物的形象活动，但要说他是植物替身使者吧，他又确确实实是猫咪小鱼中了箭之后才得以存在的替身，所以我姑且还是把它分成动物替身使者好了。然后面板方面，猫草的面板是力 B、速 E、持续 A、精密 E、成长 C。猫草本身既是替身使者也是替身，所以不存在射程这一说。至于能力方面，猫草可将空气压缩当成子弹发射出去，发射出去的空气弹可做相当程度的诱导，也能控制身边周围的空气密度，例如加密造成空气气垫，或是降低氧气浓度让炸弹无法爆炸，甚至可以让空气弹以小气泡的形式进入人的血管中，造成血液栓塞。因为是空气，所以用肉眼是看不见的，防御上十分困难。不论是吉良的杀手皇后，还是仗助的疯狂钻石，都因此陷入苦战，但却被液态的轰炸空间克得死死的。总体来说，这个能力再加上外观的欺骗性，所以猫草在战斗方面也可以算是比较强悍的那一类。在第5部黄金之风中出现的动物替身使者乌龟 Coco Jumbo，他的替身是总统先生，而至于这个替身的面板，那基本上就没有看的必要了。除了持续 A 之外，其他都是 E， 妥妥的纯功能型替身。而这个替身的能力，就是在将钥匙放进乌龟壳上的凹槽之后，可以生成一个房间，房间内置桌椅、冰箱和电视机，甚至电视还能看足球小将。当然要说这个替身最出彩的能力，还得是能够收容灵魂，从而保证了身体死亡的波波可以继续存在于世界上。之后的第6部中，则是出现了第2位作为主角团队友的动物替身使者，也即幽浮一族 FF。它的名字是和替身名一样的，其本体是由替身维持人格和形体的浮游生物集合体，其能力则是简单粗暴的自由操控浮游生物。这一能力虽然简单，用法却十分多样。通过控制浮游生物， FF 可以控制被浮游生物寄生的人体，也能从内部破坏被寄生的人的体内。因为一群浮游生物可以分成多群， FF 也可以同时寄生，并控制多个人与多个对手进行战斗。寄生在艾特罗身上时， FF 经常把手指变成枪管，将一部分浮游生物当作子弹射出。队友受伤时， FF 可以用浮游生物填充并封闭伤口，防止伤口感染并加速其恢复，甚至致命伤也可以用这一方法复原。不过浮游生物并不能直接变成损伤的身体部件。面板方面， FF 力 B、速 A、射程 C、持续 A、精密 C、成长 B， 基本上是目前为止面板最强的动物替身使者了，同时也是荒木老师钦定的拥有黄金精神的动物替身使者。毕竟和一奇一样都拥有金色的灵魂。附带一提，在原作漫画中第6部最后一幕其实是没有出现 FF 的，但动画则是补上了，不知道是不是荒木老师之前忘记画了。本期内容先到这儿，如果小伙伴有什么感兴趣的话题，欢迎评论区留言一起讨论，我们下期再会。